6:11，我们现在在不吹黄沙的加油站集合三个人。OK， 我 Desmond 和 Alim。 OK， 等下我们会在那个哪里啊？是哪一去？哎，是哪一去？西隆那条路去那个 Bandar 那边遇到朱老师。 OK， 希望能遇到他了。 OK， 不过他讲他如果他先到，他会先给我们一个电话。OK， 现在我们去吃早餐啊。 OK， 好。 Hello， Papi。 Hey。 Papi。 你们叫了吗？叫了。叫了。叫了。云吞面。云吞面。大长狗。阿林的脚车后面那个架子被摇来摇去，所以他用 cable tie 来固定。 7:24，刚才阿林弄的那个绑那个 cable tie 不理想，因为它整个架子只是靠那个 seat pole 来 support 啦，所以现在在 seat pole 和那个座位下面之间加多一些 cable tie， 给它多一点 support， 这样它就不会。 一直垂下去，可能后面会打到轮胎。怎么还用到那个的嘞？别浪费嘛。还可以用没？怎样用哦？可以啊，因为它还断啊。啊，哦哦是是。哦，一学到一招。哇！ 这个长命鬼来了，我们还讲跑前面的人拍不到video 了，哈哈哈哈哈！我等你们转这么久啊，还用灾难？朱老师到那边了，他刚才 SMS 我要练这个手，OK，朱老师跟我们会合了。最近我去驾车了，没有看了，脚是太抖车，也是很勾力啊，那个巴罗那条路，巴罗，哦，十七里，哇，十七个里，十七啊，我们驾十七里，哦，上上下下四十公里，哇，这里哦，十四公里都是在上下，脚踏很车哟，十里啊，哦，我单用雷曼那种样，啊，单用雷曼有这样高吗？那香蕉，OK，现在是7:48。 20公里，我们走了29公里，就表示说我们已经少过100公里了。啊，九十九点多了。啊，现在朱老师跟我们在这个这是哪里啊？士隆去哪里啊？去那个古莱和哥打定义的路口那边跟我们会合，他会跟我们到苏埃沙雍那边，然后他就自己骑回来了，因为他明天还有事情。 所以现在我们是4个人了。这样，我们到了那个路口，多少公里啊？33，就是说我们走了1/4，这样。对。OK， 我们还有1/4的路。快了。啊，希望啊，那个山坡上下，我的。 我的噩梦过了啦，很阴影啊！这条最难骑的。上次我是从哥打来吼，从这里骑回去更难呢。没有，上的比较多。哇，这样子你要去我们那边骑一下那个老师讲那条路哎。哦，这样就算了。现在我们是在 BHP 的油站 ，BHP 的油站。OK， 阿林的脚车应该是要打风，你有那个头吗？
我没有那个头的。这样你要穿Desmond 我们现在是骑到 42.31 公里，所以是差不多整个路程的三分之一啊。然后我们的平均时速是 19.8， 所以速度还 不错。屁股开始有点痛了，手也是有点麻痹麻痹的。刚开始通到那个林佑那边啦，林佑那边再上一点，不是有一个沙翁沙翁，一滑小溪的吧？啊，那边是真正的那个上游在那边，那个海南村的。啊。我不要水吗？不要，很多带很多水的，不要喝汽水。OK 啦，慢走老师，小心一点。今天萝莉不是很多了，还好。对啊，今天卖的少了哦。嗯。一个我有。是咯，不要太赶。OK， 现在我们到了哪里？班达登嘎勒。OK。时间是10点，我们走了58.5公里这样子。所以10点哦，10点就吃饭了哦，够力啊。我们六点吃早餐啦。OK， 这样我们几个小时啊？四个小时。四个小时到一半差不多，很快一下嘞。这样我们吃了差不多8-9个小时啊，因为接下来会越来越慢了。手开始麻痹，皮肤开始痛了。啊，又开始热了。所以我们现在先吃个东西，休息久一点，给皮肤复原一下。冷却一下。冷却一下。OK， 有线。那个怎么 WiFi 吗？你要注册。OK， 我们现在10点多就吃午餐了，吃的是米索豆，阿林吃杂菜饭9块钱。沙爹要拍照。我们在班达登嘎勒这边10点就有卖沙爹了。这个沙爹哦，80%是肥肉，肥牛。不建议你们来吃，不过这个索豆就很好吃。装水。OK， 我们这样了啊，现在我们要去油站找厕所，然后老虎可能要去冲个凉，如果漂亮的话。然后去油站休息啊，这边好像也是很热。OK， 对，厕所也很难当这边，所以我们。这里的油站的厕所应该都比较清洁。不给东干。我们骑了差不多80公里了，然后阿林的脚车有一些小状况啊，一直有小状况啊。除了他的那个 rack 哦，一直跌下来以外，就是他还有一个小爆胎啦，然后幸好他的轮胎可以自己修复。这是几点啊？1点，差不多1点。哇，已经1点了。我们还有1/3的路啊，就是40公里要骑。很热，天气现在很热。1点几啊？1点。1点啊？1点。准1点现在，哇，烈日当空。40公里要多久啊？2个小时。啊？3个小时。要咩？20吗？好，20的话就是2个小时。OK 啦，我们算18了哈。18有2个半了。2个半，然后要走一点那些泥路这样，所以要可能要3个小时了。要这样嘞？这样。OK， 现在我们差不多90了啦。我们骑了差不多90公里。9个多哦，9个7哦。几点？2点50分。2点50分，然后Jenny 跟我们会合了，然后他是来吃炸香蕉。OK， 我们现在在那个roundabout 那边，过后会往 Gunung Belumut， 就是那个 roundabout 3点的方向，去 Gunung Belumut 的方向。看那样子很顺。OK， 说话说过，大家的状态都很好。Yes. OK，
现在4.3个字，我们走了109公里。我的那个 cat eyes 啊，现在天色有点像要下雨的感觉啦，所以我们的老虎它的防雨措施就是把一个 shopping 袋包上去，像一个馒头这样。哦，下了下了，有雨衣耶。刚才下了一场大雨，我们还是照样骑。现在我们来到熟悉的 Belumut 啊，风雨不改的那个路口。现在我们在等 Jenny， 他把车停去上面一点，然后他将 join 我们最后的10公里，然后去 camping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已经骑了多少公里啊？大概130左右了。OK， 因为大家的那个 recording 的 system 都不太一样。好，然后现在的时间是6点。哇，我们已经从早上6点骑到12个小时啊，骑到现在，简直是一个小时平均骑，哎，不止哦，12个小时哦，不到10公里啊。哎，够了够了够了，一个小时差不多10公里了。我们三个骑。包括我们休息的时间啊，如果把那个也计算在内。Hello。OK， 希望到 campsite 的时候，还有一些亮光，我们可以 set up 一些东西。OK， 哇，我没有抽筋，其实慢慢骑是 OK 的。后面又重，是哦，重心很高。重心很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又变回4个人了。朱老师，愿意进来。哎呀，那么滑、哦。又滑。更幼我那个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可以吗？刚才一个铁片怎么卡在里面？摩登拜，上上水啦！你是洗死我吧，阿弟啊！哎呀，没有过就被拍到。OK， 这里下了一场雨哦，我不懂啊，路况变得很糟糕啊，所以脚车几乎都不能够再行走了，因为那泥全部卡在那个。小车的那个骨架上面，所以Desmond 他们更惨，因为那个轮太幼了，所以我相信他们是会全程推着脚车进来，我还可以骑一段路，所以现在我要去先看一下那个路口的地方是不是有什么状况。如果说真的是很难过去的话，可能我们就要采用 Plan B 到 Belumut 山脚过一夜。我也是有点含糊啊，因为我现在去尝试找那个路口哦，其实是蛮远的，我这样走去走回，好像不太对嘞。我看我要带我脚车一起来了，哎呀，死就死啊，就是要过去就对了。OK， 刚才我只是看到阿林也跟上来了 ，Desmond 和 Jenny， 我看是全程需要推脚车。这是一个很好的 idea 嘛，来，用
录音，因为蛮艰难的。OK， 骑了超过120-130公里，我现在的状况还 OK， 啊，走路没问题。OK， 其实走路可能跟骑脚车的马车不一样，所以我现在走起来还算是很轻松。虽然是满脚都是烂泥啊，不过这个是我比较熟悉的状况，所以要联合骑脚车和露营两件事放起来，还真的是要有一定的体能。所以幸好之前有经常训练啊，晚上的时候去骑脚车。哇，这种要拍这种，你好介绍啊，你很 hardcore 啊，这个我那一种，它下雨会变到这样烂了，现在130多我没有问题啊。推脚车 OK 啊，Oh my god， 寸步难行的样。经过了一夜的摧残，蹂躏，我们遇到了一个好心的看守员，给我们去洗脚车，所以我们脚车全部很清洁了。没有拍到，因为大家兵荒马乱啊，兵荒马乱，哇！很感激他，他又不要收我们钱哦，又给我们冲凉哦。还等我们两个小时、啊。哦，一个小时啦，他讲给我们一个小时。看住我们洗脚车，不过没有看住我们冲凉啊。然后就跟他讲我们要露营，他就跟我们讲这里有一个地方。然后晚上来到这边哦，看到有这些树就很开心了。哇，这里还有一个 F 了而已，果然是没啊，不是我刻的啊，不是我刻的。他们来到这个地方啊、居高临下，哇，不错的一个 view， 晚上看不到啊，那早上看了，哇，水还蛮清洁的。OK， 我们就在这个河湾的上游啊、露宿一晚，大家都睡得好像很不错，每个人打鼾呢，除了我一直有蚂蚁在咬我。没有，你鼾是最大啊！屁呀、啊！第一个打鼾。是哦。嗯。这个就是我昨晚睡的地方，我没有放 fly sheet， 因为。下了那场雨过后，天气很好，满天星，所以我就预测它不会下雨。可是它没有下雨，它下蚂蚁。啊，3点过后就很多蚂蚁从树上跌下来，咬到我整身，这样，哎呦，搞胃。OK， 我们就在那个 clip 上面度过了一夜，因为昨晚到的时候已经是9点多了，我们 actually 不能看到周围的环境是怎样，所以因为那边有几棵树可以给我们吊我们的吊床，所以我们就在那边马上 set up 起来啊，没有多久我们就睡着了。OK。今天起来才发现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营地啦，只是离水源
远一点啦、啊，也没有多远啊，可能走个一分钟的路就到了可以拿水的地方。OK， 现在是几点？请问？8:53。8:53，我们开始收拾，差不多要结束了，然后现在要把脚车推出去，然后开始我们的回程。更艰难的一程啊，因为大家昨天都骑了100多公里哦，从来没有这样的经验，再骑这么长。